屏东热带农业博览会，逐年拢吸引上百万人来参观。每年要搁再推出到一个彩色的稻仔田路，今仔日南英国中的学生囡仔做伙布稻仔，期待明年1月时阵会当看到正大片美丽风景。学生卡达入去田内体验布稻仔，才知影做失落的辛苦。因布的黄仔看详细有淡薄仔无同款，是紫红色的。明年1月，这个田就会生出迪士尼漫画经典角色的彩稻。负责设计种植的，就是这位东港的农民林清源。阮的团队来指导，包括坐标、插秧，拢阮来用。色水有4种色紫红色、黑色白色黄色，安尼互迪士尼因去景看要安怎去搭配。屏东的热带农业博览会今年是第7档，逐年的3支彩稻图拢无同，拢是林清源带农民做伙种出来的，嘛是民众上爱翕相拍卡的景点。2022年换奇妙仙子甲三眼怪等5个角色来行销屏东甲台湾的农业。开放前我们会视疫情而定，也会再做滚动检讨。防疫是我们生活的必须的。今年册活动因为拄着疫情，园区缩减嘛限制参观的人数。明年1月热带农业博览会，嘛会看疫情调整防疫措施。记者陈嘉文、廖伟哲，屏东报道。